气好好，你看阳光普照，绿意盎然。你人呢？现在人在台中，那带大家吃的这个家餐厅叫春日宴，它台中很有名的鹅房宫，它有2间分店之后呢，在2020年呢又开设了一家春日宴，主要是以粤菜为主。那我们知道鹅房宫本来就是以日本料理为主嘛。2020年开了这家春日宴，其实啊，珊妮亚来吃这家呢，已经吃过第3次了。因为真的我觉得非常好吃，所以我决定呢，这次呢要来好好的来拍一个影片，拍一集给大家看一下这边的菜色如何。那它春日宴以粤式料理为主嘛，它摆盘呢很像日式的感觉，可是它有些菜呢又很中式，所以我觉得它可能基本上是比较中式跟粤式都有。那这边呢必点的菜呢有鸡汤，那鸡汤那个超浓的。我跟你讲，它那个鸡汤啊，真的超好喝，而且上面如果你太慢喝的，它会浮着一层薄薄的，所以它的鸡汤是非常非常的浓郁哦。每个人呢喝了1碗之后呢，它的鸡汤呢就会端回去，再帮你加了豆腐、青菜呀，再加一些料，再额外再煮一下。可是它真的很好喝。再来呢，这边还要必点的呢就是烧鹅，它的烧鹅真的好好吃。烧鹅肉呢是多汁很 juicy 的，皮呢是很脆的，又脆然后又多汁，肉呢也很细致很嫩，好吃。这2样的必点。当然啦，它这边的海鲜也很有名哦。它这边刚桑尼吃了的螃蟹，而且海鲜啊，像生鱼片也超好吃的。而且我觉得它这边的人均消费，如果说以桌菜来看的话呢，一个人大概1200到1500。桑尼今天吃的呢是一个人1200加1层。我跟你讲，这个真是太物超所值了，因为它有海鲜，有生鱼片，有个大鱼，还有呢，它还有鸡汤哦，超好喝的鸡汤，还有它很有名的烧鹅，还有一些菜。讲着讲着，珊妮呢又吞了口水，因为真的好吃。我觉得下次不妨你来台中可以，如果人多呢，也可以考虑这家，大家一起合菜。那如果说你人少，我觉得没关系，你可以单点的。我觉得它单点的基本上一个人差不多也要500到800之间，应该就可以了。那我觉得很值得来。这边的外围呢，它有一些就是造景，你看有像这边后面就写春日宴，有个鸟居的那种感觉。你看它还有绿意盎然。整个样子可以走一走，消化一下。下次呢，你来不妨来吃看看，看看今天珊妮呢有吃了一些什么，你就看影片看下去。那在这边呢，大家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频道，请记得呢订阅今天珊妮的妈。那主要以美食为主，如果珊妮吃到还蛮好吃的，珊妮呢就会推荐给大家。那如果呢觉得这个影片对你有一点点的小帮助，麻烦你帮我按赞，记得要分享，还要开启小铃铛，你才不会错过珊妮的每一支影片。今天珊妮的妈，我们下回见了。Bye bye. Girl, you make me shine, shine, shine. You make me run and hide, hide, hide. Feel like I get lost in time whenever you're near me. Girl, you make me shine, shine, shine. I'm fighting butterfly, fly, fly. Yeah, you make me lose my mind whenever you're near me. Girl, you take me high. I feel like I can fly, but I fall out of the sky when I look into your eyes. Oh, oh, girl, you make me shine, shine, shine. You make me run and hide, hide, hide. Feel like I get lost in time whenever you need me. Girl, you make me shine, shine, shine.